邓超真的把蹭饭这个技能修炼到极致了吧？前了节目组不少钱的邓超，为了解决吃饭问题，去陌生人的婚礼上蹭饭。因为婚礼还没开始，又不想靠刷脸不劳而获，他们决定隐藏自己的身份，混入进去工作。两位同伴选择伪装成婚庆团队的工作人员，而邓超选择假扮成酒店的服务员。伪装的第一步，那必是易容。这可以吗？好像一个服务员。邓超不仅在造型上追求完美，在行动上也很努力扮演一个服务员。为了装作很忙碌，他拿着扫把四处游走，但一面对茶岗，他立马慌张起来。扫干净没有？里面干净多了，要不我再扫扫吧？我再扫扫。我扫，我拿。最强的工具的邓超只好换了个冰桶，拿着它又开始游荡，结果再一次遭到了盘问。拿这里，扫把，这里拿吧。被吓破胆的邓超赶紧跑去宴会厅，虽然逃离了可怕的服务员前辈，但表演还是要继续。一起的是吧？208是吧？你们到哪里啊？从那边上去，没事，我送你们上去。凭借着服务员的身份，邓超不仅能从后厨逛到前厅，还给队友搞到了不少小零食。转过一圈的他觉得自己又可以了，甚至还开始怂恿鹿晗一起去人多的地方寻找刺激。还没出门去寻呢，意外先找上门了。我带你去。这可吓坏了所有人，邓超赶紧恢复表演，但只是没有结束的对话让邓超再也演不下去了。明白明白，融合融合，我们融合风，到时候就走的那段也拍一下，对吧？那个姿势从侧面看拍的效果就很好，是吧？这边多了一个，那边多一个，你身上其他哪边？刚出狼窝又如虎口，邓超可真的太难了。正当所有人都以为危机已经度过时，婚礼统筹来了个回马枪，这次还带来了两位酒店的老总，原来是想跟陈明合影。这时邓超玩心大起，直接变身皮皮超。这样不专业的表现让经理产生了怀疑。见势不妙的邓超赶紧溜了，好不容易来到婚礼开始，大家的注意力都转移到新人身上，邓超他们终于能松口气。为了给这对新人惊喜，邓超装成酒店代表上台准备表演。这突如其来的展开把经理都吓了一跳。结束了这个一塌糊涂的表演，邓超突然卸下伪装。我觉得就是一种生生不息的感觉，然后生命的传递，我觉得我特别特别特别激动。在一块说，新郎新娘新婚快乐。最后邓超见证了这对新人完成了这个新婚礼，而他本人也成功蹭到了酒店的员工餐，真是可喜可贺。